科学家在后面又加上一点注解，叫做什么？具有高度的智慧，无经经管的地位哟。啊，情况蛮紧急，主管的地位，你放一高哦，一年四季哦，他都穿着那一件衣服。我们的人有没有？没有啦，天气冷的时候就去做件那个啊外套来穿啊。啊，那个天气热的时候呢，就放一个冷气啊，电风扇啊。这个智慧好不好？哦，这个智慧很高啊，不是不像我啊，每天都穿着那件衣服，像后学家又一次啊。啊，每天看到我，夏天觉得他会不会很热啊？那冬天觉得我还想拿这件裤子，我怕皮皮抓哎。哦，所以啊，这个就是说人哦，他是不懂于动，就是其他的哺乳类动物哦，就是因为拉不上，我记得不得了的智慧哦，高度的智慧哦。啊，这个其实科学家在研究的，无非就是我们这个人的身体的哦。哦，但是这个人的身体哦，科学家一直在研究，像医学就是的哦。那哲学家怎么说？哲学家哦说人哦，因为身体科学家在研究，那哲学家就不研究那个身体的，那他研究什么？他研究我们的内在的东西嘛。他哲学家就说啊，我们人哦具有一个会思考的自我哦，自我这个我们时常听到的哦，尤其现在哦，自我意识，我的自我意识哦，我的自我意识很强啊，就是哦，就是那个我们那个心啊。我们那个就是那个，因为每个人的自我意识都不一样嘛。哦，刚刚我现在的想法会跟某某个前提的想法一样吗？不会啦。哦，所以这个是说每个人具有会思考的自我，哦，就是我们的那个这一点心。那还有一个什么？还有什么？我们一个永恒的灵魂。哦，哲学家是这样子说：说我们人还是有个灵魂，我们灵魂，然后而且灵魂是什么？是永恒不变的哦，是永恒的。好，我们可以当然思考看看哦，刚刚有讲到科学家，就是说我们人啊有个身体，然后高度智慧，那这个高度智慧从哪里来的？我刚刚有提到嘛，父母亲把我们生下来，那我们这个脑袋啊，脑袋瓜里面的东西是从哪里来的？哦，一方面可能是我们自己学习的，啊，一方面是从哪里来？就是上天给我们人哦，赋予那么一点点的灵性下去哦，像那个什么基督教啊。他们说人是怎么产生的？他说是那个上帝哦，他在那个把他那个黄热骨还是什么吧，也不好就挤出来，然后跟那个做一做就做一个人，这就直接拿出来呀、啊。而且拿之后呢，就是那个人是怎么样？是依照上帝的那个外形去做出来的。哦，他做出来了呢，一个弄一个，他吹一口气哦，他呼一口气，他就拿了嘛，对，开始就是变成拿的地方了哦，就是会行动了。哦，阿慧行走了，有灵性的，阿灵性从哪里来的？上帝给他的那一口气嘛。哦，所以就是说，我们人会动会走哦，其实是上帝哦，我们的道的那一灵性附在人的身上。阿老伯哦，阿老闹什么了不起哦？简单讲，没什么了不起。要是没有这么一点点宝贵的灵性的话，人真的没什么了哦。躺在那边，可能人家都懒得看你一眼哦。那人的成就，其实是靠这一点灵性而来的。那哦，这个人哦，简单来讲就是这样子。那我们今天要谈道跟人的关系，那我们当然就要来简单来比较一下，哎，这两个它到底关系性是怎么样的哦？所以我们来简单的比较一下哦，这个人跟道到底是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啊？又有什么一样的地方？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我们来比较一下哦，道跟人。首先我们看一下哦，我们先从道跟外在这个身体这个我们来比较一下哦。这个道刚刚有讲啊，这个道哦，简单来讲可以感受到的道的根源在哪里哦，无非是从天哦，从天而来哦。这个整个就是这个天哦，其实就是比喻，就是说古时候中国哦，都就是我们的这个中国思想，他在讲这个道哦，那个不可测的东西都把它归为天哦，天啊哦。这是提供